Hello，大家好，我是 Terry。之前做了一集影片，跟大家分享北美这边的一些缺点。如果你之后想要来北美，不管是工作、留学还是居住，几个你需要考虑的一些文化差异，还有法律跟政治的问题。那一集影片呢，主要是讲一些比较负面的东西，而且我在影片里面有说过，其实北美还是有很多优点的。然后影片底下呢，就有不少网友留言说，希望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些比较正面的一些值得你来北美的原因。那今天这集影片呢，就是要来做这件事情，而且就是因为这些原因，我选择留在北美。当然，这些都是我自己个人的看法，不一定适用于每一个人。目的也是希望可以给你一个参考的资讯。首先，第一个呢，就是对于普通人来说，达到财富自由或是累积财富的速度可以快很多。我这边说的普通人呢，指的就是中产阶级的劳工。当然，我知道也不是所有的中产阶级都是这样的。我觉得比较明显的例子呢，就是在科技业的上班族，或是一些技术性质比较高的蓝领 contractor。就以我自己的本业软体工程师来看的话，其实门槛很低，不像当医生要读好几年的医学院，还要有好几年的住院医师经验。而我自己呢，其实连大学都不是读资工的。在美国这边，尤其是在加州、西雅图、纽约这些地方，工程师刚毕业的年薪就有快20万美元。如果你混得不好，最差的话也有12万美元以上。而且不只是工程师，如果你对写 code 不感兴趣的话，你也可以做产品设计。反正在 tech 里面的 EPD、engineering、product 跟 design 薪水都不会太差。如果你很屌的话，也可以去 hedge fund 对冲基金或是一些投资公司，像是 Citadel，刚毕业年薪将近40万也是有可能的。而且在 tech 工作的好处就是你有一部分的 comp。就是你的薪水是公司股票，那假如你一直以来都没有把股票卖掉，然后公司股票一直在涨，加上 refresh，加上 bonus，很容易年薪就可以破百万。当然前提是你要选对公司，像是 Nvidia 的员工现在在矽谷，听说都是用现金买房的。我知道很多人会说，在美国这边因为税高、物价高，所以幸福指数未必会比在国内工作来得高。其实我觉得这只是一个自我安慰的一个想法。税高的前提下是你收入本来就高。如果你在美国的收入不高的话，你的税也不会高到哪里去。至于生活开销的部分呢，其实我觉得在美国最贵的就是去外面吃饭。如果你愿意省钱，在家里煮饭、买肉啊、买鸡蛋、牛奶这些，我觉得不会比国内贵太多。而且美国这边其实有很多便宜的超市，像是 Fred Meyer、Trader Joe's、Winco 都是家庭主妇很喜欢去的地方。在美国，其实就是人工成本很贵。如果你愿意自己去做很多事情，像是马桶、水管堵住了，自己上 YouTube 学怎么修；汽车的机油、轮胎自己学怎么换，很多地方其实你都可以省下不少的钱。另外呢，最多人抱怨的就是美国这边的医疗体系很贵，确实是如此。但是如果你是在大公司工作，尤其是在科技业，他们都会给员工非常不错的医疗保险选项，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每年选择适合你的医疗保险。在这样的条件下，医疗上面通常也不会花什么钱，除非你身体真的很不好。而且就算你真的是每天出去吃饭，然后家里有小孩，要上私立学校，然后还要供房贷，最后你能存到的钱还是比较多。我在之前的一集影片里面就跟大家分享一个在矽谷工作的家庭，年收入是70万美元的，他们每年还是可以存到10万块美元。但是你可以自己算一下，同样的工作跟生活开销，多少人在国内也可以存到10万块美金？那除了在科技业工作之外呢？美国这边给我的感觉就是，只要你愿意把袖子卷起来，认真工作，有一技之长，你就可以赚到不少的钱。像我之前家里水管堵住了，通水管的师傅来一次就是450，而且他们通常只收现金。收现金的意思就是基本上不太需要交税。那除了修水管之外呢，还有装修、开卡车、电工、冷气 （heat pump）。分离式冷气的安装，这些都是高收入。我之前在加州的 Airbnb 要加一个220伏的电闸，然后在那个小镇上面找了一圈的电工，问了一堆人，有一个左右邻居大家都推荐的电工，给我的报价是12000美元，这个还是付现金的价钱。然后我现在在西雅图住的这间房子，之前在装修的时候，我打电话问过一些有 license 的分离式冷气安装报价，装一台分离式冷气要10000多美金起跳。所以说美国人的钱真的是蛮好赚的。尤其是如果你有一个 license，然后你又会讲英文，自己当 contractor 的话，绝对是赚到爽。我就认识一些平时看起来穿得破破烂烂的，开着一台20年前的 Corolla，但其实有好几套房的蓝领，都是自己当 contractor。那说到在北美生活呢，不得不说英文的重要性。当你身处在一个完全讲英文的环境，无论是工作还是生活，能够流利的用英文表达自己，对你的适应力还有自信心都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们先暂停1分钟，让我跟大家介绍一下 Cambly。Cambly 是一家线上英文学习平台，专门提供1对1和小组课程，让你随时随地都可以和母语是英文的老师练习。不管你是想要加强日常对话，还是需要在专业领域提升英文能力，Cambly 都有合适的课程和老师。那我来示范一下怎么找到适合自己的 tutor。首先，我们打开 Cambly 的 app 或是网站。
在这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筛选老师，比如说你可以选择有科技业背景的，或者是专门教商业英文的老师。找到符合条件的老师之后呢，点击他的个人页面，就可以看到他们的教学风格和其他学生的评价，然后你就可以直接预约上课时间。等上课时间到了呢，点击进入教室就可以了。其实学英文呢，最重要的就是大胆的说。很多人会担心自己的发音不标准或是说错，但是呢，这些都是学习过程的一部分。只有不断的说，不断的练习，你才有可能进步。说错了也完全没有关系，因为 Cambly 上面的老师都非常有耐心，他们会根据你的表现给你及时的反馈，帮助你马上改正错误。而且现在 Cambly 有影片文字转录的功能，下课之后呢，你回去看录制的影片，还有字幕可以帮助你检查错误。那现在使用我的推荐码呢，就可以享有 Cambly 品牌月的优惠，购买年卡就可以获得5折优惠，季卡的话是6折优惠。如果你每天坚持花个15分钟到30分钟来练习英文，不用几个礼拜，你会发现自己的英文能力就会有明显的进步。就像我之前在大学时期和讲英文的室友天天聊个几分钟，对我的口语进步帮助非常的大。那也感谢 Cambly 赞助今天这支影片。我们回到影片的正题。那第二个我自己很喜欢北美的原因，就是这边没有一个很强烈的社会文化观念。这边是一个很开放的社会，我可以做我自己。这边的文化也是支持你去做你自己。像我自己从小接受到的家庭观念，就是我们要谦虚，不能跟大人顶嘴。吃饭要小声，做什么事情都有一个应该遵守的方式，如果没有做好的话就会被长辈骂。这些都是我从小被灌输的概念，因为父母是在这样社会下长大的，所以小孩子也需要按照这个社会的模式去成长。家庭跟学校的教育环境体制呢，不会去鼓励你怎么样去改变这个社会，让它变得更好，而是逼你去遵守跟服从这个社会已经有的制度。当我们看到有人不太一样的时候，家庭跟学校的教育观念第一件事情就是批评，会说啊，你看这个人穿的怎么这么奇怪，一定不是一个好人。只要跟这个社会不一样呢，就会被称为叛逆或是不良少年。而美国这边的话呢，因为美国是一个移民国家，这边有各种不同文化的人共同在一个国土上面生活，而大家的目标呢，都是希望可以过上更好的生活。所以说这边的价值观看重的是有能力、肯做事、可以产出的人。至于你平时想要做什么，在不影响其他人的情况下，自己个人的兴趣爱好还有习惯还有文化都没有人会干涉，也没有人会嘲笑你，所以你也不用害怕跟别人分享你自己的想法。我记得我小时候有很多想法，其实我都不太敢跟别人讲，因为首先呢就会被父母打枪，他们觉得这个年纪就应该做这个年纪该做的事情，好好读书，其他东西都不应该去想。那像我现在这个年纪呢，就应该好好努力上班工作，该成家立业了，不要一天到晚在那边想要退休。在这样的社会下呢，就会变成这个社会想要你变成的人。而我自己从小到大呢，就是比较叛逆的个性，我就是不喜欢读一些没有用的书，或是遵从一些没有意义的规则。很多时候我去问为什么我要这样做，得到的答案就是叫你做就做，不要问那么多。所以说假如我今天还是在那样的社会下毕业工作，我应该会蛮痛苦的。我觉得美国很适合一些有独立思考能力，知道自己想要做什么的人。这边的文化也会非常的包容跟珍惜这样的人。另外我觉得这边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多的比较性心态，人也比较没有那么浮躁，大家都是按照自己的步调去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不会有人去说你几岁你年薪就应该有多少，就应该有房有车，就应该有家庭有小孩。很少那种逢年过节的时候家里的亲戚聚在一起，然后有那个攀比的心态。我觉得大家都是按照自己的步调过着自己想要过的生活。我认识的美国本地的朋友真的都非常做自己，虽然可能没有很富裕，但是绝对都是活得很开心。那第三个我很喜欢的就是这边的信任文化。我记得我刚来加拿大的时候，觉得这边的人怎么都这么淳朴，很多事情只要是你亲口说出来的，不太需要什么证据，这边的人就会相信你。我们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就是这边的退货条件。只要你买的东西你不满意，在美国这边大部分的商店都可以让你退货。Costco 的退货条款甚至是永久无限的，你在 Amazon、Walmart、Home Depot 上面买的东西，绝大多数呢至少都有30天到94天的时间你可以退货。只要你不去滥用这个退货的规则呢，他们原则上都是相信你说的这个产品有问题，或者说你真的是不满意。我自己就遇到很多次在退货的时候，他连箱子都没有打开检查，就直接把钱给退还给我了。我觉得这一点对消费者来说最好的就是你买东西不需要考虑太久，也不用担心买错。因为如果你买错，或是你直观的觉得这个东西不好用的话，你随时都可以拿去退款。这个最基本的消费者保障是一定有的。有一次我在 Costco 买了一个电器，因为电器通常只有90天可以退嘛，然后我之后出国就忘记拿去退了，已经超过了90天，他们最后还是给我退。
然后就是我觉得在这边的保险也是类似的体验。像有一次我家有一个地方屋顶漏水了，保险公司帮我安排的那个负责人呢，他从来都没有踏进我家里一步，他就是请我拍几张照片，然后跟他讲一下有哪些东西坏掉了，然后叫我自己量一下房间的尺寸有多大，然后根据这些我提供给他的数据呢，他就直接给我写一个 check 赔偿金的支票。从这些事情你就可以看出来，在美国我觉得做很多事情其实都是以信任为基本原则。那除了这些之外呢，其实还有很多值得你来美国的原因，我就不一一列出来了。像是世界大学的排名里面，光是美国就占了大多数。我其实并没有觉得这边的名校大学有多厉害，我觉得会有这么多的美国学校排名在前面，最主要就是因为是英语系的学校，加上这些排名的发表呢，都是英语系国家的机构。但是没办法，如果你想要在这个世界上生存，大部分的跨国企业还是会以这个公认的排名为主。英文也还是目前的国际语言，不管你在全世界哪一个国家，英文多多少少都有一点用。然后你看全世界市值最高的上市公司，十个里面有八个都在美国，这也是为什么美国是全世界最热门的移民国家。其实这么多人想要移民过来的原因，就是为了想要过上更好的生活，然后给子女后代呢有一个更好的开始。那对于我来讲呢，目前美国就是一个赚钱的地方，老实讲其实我没有很喜欢，我也没有讨厌。我身边很多朋友留在这边的目的呢也是类似的，就只是为了赚钱而已。至于之后的规划呢，我最近想了很多，以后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大概就到这边了。如果你觉得这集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一定要帮我点个赞，也欢迎大家在影片底下留言分享是什么决定让你来美国或是留在北美。那我们下次见咯。